与会的各位长官、嘉宾及有道界的先进，大家好。那我是桃园捷运公司维修管理及研发组的黄志强。今天就由我来代表桃园捷运公司跟各位分享公司目前在国产化的一些做法跟想法。也希望在座的先进对公司提出指导。那这是我们今天今天说明的一些内容。那主要大概就是我们机场捷运公司整个的历程、系统的特性，然后后续才是我们一些在国产化希望努力的目标跟内容。那整个机场捷运这个计划是在2004年由中央政府核定，由高铁局做兴建。那在2009年的时候，我们现在桃园市的前身，也就是当时的桃园县，受指定作为我们地方主管机关。那为了营运后续的一些捷运路线，那捷运公司也在2010年就顺利启动。接续在我们高铁局还有我们公司的努力之下，在2016年的11月通过了我们的稳定性测试。也顺利在2017年的3月顺利通车，其实也就是目前我们通车大概是1年6个月。那桃园捷运公司它有很多的意义啊，那我们是第一个由中央出资兴建，然后由地方维管的捷运公司。那我们也是第一个跨过3个直辖市的捷运路线。我们总共的资本是30亿，我们在经过的范围包含了桃园市、新北市跟台北市。那整个持股的比例呢，大概是依我们在各直辖市的里面所占的程度比例来做分配。那最高的当然还是桃园市，它占了64.5%。那接下来是新北市的29.32%，接下来才是台北市的6.67%。整个机场捷运的路线呢，从A1 台北车站，一路会经过我们新北市的新北产业园区，然后新庄、泰山，我们的体育大学、长庚医院，然后一直到我们的林口都会区，连接到我们的机场。那后续我们会接着连接我们的高铁桃园站，一直延伸到我们的中立地区。那目前整个机场捷运的路线还在做延伸的进度，我们后续预计会延伸到我们的中立火车站。那在这个状况下的话，我们全长一共大约有53公里，会有24个站。那跟一般的捷运系统最不一样的是，我们大概是高架站的多数，所以我们大概会有15个高架站，那9个地下站。那除了上述的这个第一的话，我们还是第一个在我们正线行驶的时候会有车种分别的捷运系统。那乘客在搭乘的时候可以选择往返在 A1 车站跟机场的直达车。那直达车它沿途它只靠了A3的新北产业园区站，跟我们的A8的长庚医院站。那从台北车站到我们的机场的话，只要36分钟，相当的快速。或者是以通勤为需求的旅客，他可以搭乘我们普通车。普通车的话，在沿途的每站都会停靠。从我们的台北到我们的中立，大概是要花70分钟。那也是因为这样子的车种分别，在正线的行驶上，也是唯一一个会在正线有所谓追月待遇的这种行为产生的捷运系统，也为我们的行控中心带来了很大的发展。所以我们在一些软体的上面为了提升安全，我们做了一些规划。那我们也是第一个有所谓的市区预办跟长庚机的这个捷运，那也是国际上也是第5个，是在继香港、泰国、韩国跟马来西亚之后第5个拥有这所谓因康确定的这个系统捷运系统。那在座的各位先进大概有很多都是因为业务往来有需要往返国外。那相信一定会有机会在我们的 A1 车站使用到我们的行包处理系统。那在各位先进如果有使用到我们的行包处理系统的话，也希望不要硬性对我们提出建议，让我们能够后续作为改善。为了提升我们机场捷运是一条国际形象非常重的一个捷运系统。那为了提升我们的服务品质，在一开通的时候，我们就在车上提供了免费 WiFi 的服务。
客可以在车上，透过连接到我们的合作厂商中华电信的一个网络，有30分钟的免费 WiFi 可使用。在搭车的这段时间里，我们可以利用这个 WiFi，然后如果你是国外的旅客的话，你可以跟你的家人朋友联系，报负担，或者是跟饭店确认一下状况，甚至可以查询后续要去观赏的一些景点的状况。那我们在车上，因为现在乘客除了网络之外，手机也是一个很大的使用的族群。那我们在车上还安排了无线充电的服务。那一上车的乘客可以采用我们的无线充电的系统。那利用这个，不管是 Apple 的或是 Android 的系统，你都可以利用这个无线充电，在你搭车的过程当中，确保你的手机不会失去电力，影响到你那个旅游安全。整个桃园整个机场捷运在通车到目前为止大概是1年又2个月，所以我们目前都还是在保护的期间里面。对于国产化的需求，对公司来讲，是目前着重于在我们的软体，还有我们的一些物料，也就是一些耗材方面。我们希望透过像我们今天这样子的场合，能够跟我们国内的一些不管是学术界或是业界的合作，为我们的国产化投入更多的一些能量。那首先是在软体的方面，那我们希望我们能够优化桃园捷运它现在现行使用的一些原厂的操作界面，让它能够更持久、更便利。我们也希望未来能够导入智慧化辨识的系统，甚至导入物联网跟大数据的概念。毕竟现在是一个 Internet of Everything 的时代。那透过这样子一个成熟的技术，我们可以在营运的时候就记录我们相关的数据，然后可以工作后续做一些分析跟一些改善的规划。那在这个示例是我们现在跟台北大学已经合作开发的一个叫做列车即时监控画面的智慧辨识系统。那这个是在行动中心它上面所看到的画面，那透过影像记录的方式，我们把它上传到云端，在列车出现异常状况的时候，它可以透过智慧辨识的方式，立刻通知我们行控中心的主任控制员，那再通知我们第一线的维修人员或者是站务人员。那未来我们也会开发相关的 App， 希望透过 App 的这个方式，那直接提供给我们未来的一些高层的主管了解现场的状况。那像这样子的方式，我们希望不管是在维修或者是运务的一些项目上面，我们未来可以大量的使用，那借此提高我们桃园捷运在行车的安全性，甚至降低我们的人力成本。那除了软体之外，其实目前还有一些硬体的需求，甚至在未来如果保护到期之后，我们还是会有一些硬体上的需求，需要请国内的这些业界来做帮忙。那其实理由大概跟上述几个系统都差不多，不外乎就是我们原厂的东西很贵，而且它采购的时间很长，很难我们自由的运用。再来就是我们如果要对它做一些修改跟调整的话，通常我们会遭到原厂严苛的挑战。那整个桃捷公司在物料上面的金额有107亿元，营运部的费用大概是7700万左右。那包含了电联车、供电、炮制跟轨道这几个大类。我们希望透过像今天这样的一场，提高我们未来每一年在国产化的这个期望。那我们基本可能给自己定的目标只有10%。那未来我们希望通过多先进的协助，让我们这个比例可以更好。那这些包含的像电联机的一些耗材，包含的机电区的碳刷或者是润滑块、刹车块等。那同时在行高处理系统的一些连接器、继电器的一些开发。那在空调上面，希望国内找寻国内有关空调隔热棉的这些商品。那在耗资方面，因为我们在设计的阶段大概都是使用 Windows XP 的一些软体。那随着 Windows 不断的更新，XP 已经不足我们使用。那
现在我们自己公司内部也已经把部分的电脑，有关时间的关系，那当然欢迎各位先进哦，在后续可以在会后可以到我们摊位去参观。那到摊位的时候，你会发现它会有一张自大的照片，那里面有我们国产化的一些详细的资料。那请你们拿起你们的手机，扫描上面的 QR code，就会得到我们的资料还有我们联络负责承办的联络方式。以上说明，谢谢。谢谢，我们谢谢黄经理为我们详尽的就这个桃园机场捷运的产学合作以及。